我叫小克雷蒂艾麦酱，是一名养路工人。过这个路段就是我工作的地方。我没参加工作之前，开大车的嘛，开就是货车，那是做公路局的。他们每天维修呀、修复呀，那个清除的那个超生命呀，这样子我也来到公路局了。我一看就超高兴的很。平时捡垃圾、补坑子、修复护栏。然后是清扫路面，冬天时候就是除雪、除冰、撒播种水机。就是下雪时候路滑，有些大车嘛上不来，然后给我们打电话，能不能帮忙推一推，我们把三车呀能拉的拉，能推的推。明天准备回家吗？回来，休息2天，看看老婆孩子呗。这是我的儿子，今年4岁，上幼儿园。这是我的老大，今年9岁，上3年级了。他就是我媳妇儿，我不在，2个娃一直他照顾呢，辛苦了。